第三个就是说，你嫌弃女方不会持家，花钱大手大脚，是还是不是？对对对对。啊，他怎么个花钱大手大脚？就比如说一些日常生活吧，他每天就喝星巴克就要喝三四杯，而且每个星期要吃好几次的榴莲，一次要吃好几百。啊。然后呢，他还爱吃三文鱼，一吃呢就没完了，就是吃到饱。就是好吃嘛啊，那不是啊，还有住大房子呀，那房子都五六千，他爱挑房子的毛病，嗯，总是让我跟他一块儿频繁的搬家，那押金你住不过人不会退呀。我现在理解了为什么你要认识不同的人好给你工作，确实这个开销挺大啊。问题是我觉得我的收入也挺高的，嗯，然后完全是可以维持的这一些物质生活，我觉得我就是喜欢买一些我自己喜欢吃的东西，自己喜欢用的东西也没错呀，而且我们房租也不贵的，五六千给住非常好的，我想住的舒服点，住大一点，我觉得没错吧。这个不算，还有什么让你觉得大手大脚的？就比方说他爱看音乐节，一次就五六千呢。啊，一年看几场啊？他一年看个十几次哟。啊，我说你少看点。就一个月看一次节吧。对呀、啊。他不是做 DJ 的吗？全当学习吗？那我又不是阻止他的兴趣爱好是吧？啊。我说你少看一点呗。啊。还有就是，我做饭给他吃呢，他觉得我做的也挺好吃的。嗯。但是他非要出去吃去，你知道吗？啊。你不觉得咱们家那环境就没有在外面吃环境好吗？你看在外面吃又有情调，而且吃的人心情也舒服。本来我每天工作就很累了，压力也很大，再加上在家里吃饭那么环境不好，那我这能工作的好吗？问问啊，就是基于刚才以上所说的零零总总，所以你想跟他离婚是这意思吗？对，让他改是吧？对，你希望他改什么？我是想让你跟我有一个安稳的家，好，有一点积蓄。嗯，那你说你这样花销，你说咱们能撑多久？听明白了，就希望他改这些是吧？下面是我特想问的事儿了啊，我真的好奇就来了，你们俩谈了多久结的婚？谁向谁求的婚？谁也没向谁求婚，就两个都想结，而且谈了多久结的？当时谈了两个月，我们在两个月之前做了一年的朋友啊，然后呢？然后我们就散婚了，啊，什么也没谈就直接。也就是说，你爱吃榴莲啊，爱看音乐节呀，爱租大房子这些爱好，其实婚前你都知道是还是不是？不知道，真不知道。你们不是做了一年的朋友吗？做一年的朋友是啊，但是我们又没有住在一起，那会儿是朋友关系。哦，行，你们是两个月闪婚是吧？两个月闪婚。对于未来，你们夫妻俩是怎么规划的？能有什么规划呀？现在要车没车，要房没房的啊，而且又没有什么积蓄，他花钱又那么大手大脚的，还总爱猜疑我，胡思乱想，妨碍我的工作。啊，你那个时候为什么要娶她？我当时娶她是因为我们俩有很多共同的爱好，都喜欢音乐啊，也都爱去旅游啊，嗯，还有她这个办事方面就是特别让我放心。嗯，还有吗？而且她怎么说呢，就是一见钟情吧，就属于。她现在跟你提出来离婚你怎么看啊？那我肯定是不想离的呀。啊，那我干嘛要离？但是她希望你改变呀。问题是我哪里错了？啊，问你哪里错了？你说咱们都结婚两年多了，不是谈恋爱了，嗯，到现在没车没房也没积蓄的，有孩子了，父母老了怎么办呀？比如说爸妈生个病没钱，不是，你打算怎么办？兄弟，你跟我说。我打算就是花钱收敛一点，咱们能去就去，就是没有钱你还要去，甚至打算都要借钱去，那我就不愿意了，我是跟你结婚过日子的呀。那就两条路嘛，开源和节流嘛。对，你就是现在就是在经济上觉得不好，其他都没问题是吗？不是不是。那还有什么呀？就是他总爱胡思乱想，猜疑我，影响我的工作。哦，他不信任你，那你相信他吗？我现在有点不相信了。去应酬就算了，他还打扮得那么漂亮啊，让我想得非常多啊。就是过去是他吃你的醋，
现在你也开始吃他的醋了，是吧？我不是吃醋，我是真的是很怀疑。就夫妻之间互不信任。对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，后续有更多精彩内容等待着您。这里是爆笑综艺场，咱们下期再见。